衣服要不要拉好？有啊，有拉好啊。你说那个缝，那个缝不见了吗？哎，它真的会掉下来哎，其实也还好，反正掉下来好像就是比较精彩一点。它真的会掉下来，它真的会掉下来。脚趾头都看到，你说这个吗？睡一下几千人观看，对，为什么啊？为什么你们喜欢看实况主睡觉？为什么？那就继续睡好了。看他等一下会破2000这样，为什么啊？坏？为什么？衣服要不要拉好？有啊，有拉好啊。你说那个缝，那个缝不见了吗？这衣服好看，对啊，我特别买，我很喜欢这件。这件的话，你平常出门的话，你不想太露的时候，就可以把它往上拉，让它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你可以这个绑带就是稍微往上拉一点，就稍微比较不会这么的露。那如果你今天要去开 party， 要性感一点，就往下拉。其实我这件裙子蛮短的，挺短的，可是你们看不出来，我大概。谢谢我没了。你会讲韩语吗？不会，不会讲韩语，我只会一点点，看剧学的，看剧学韩语。南台湾台语不好会被讲吗？不会啊，还好哎，因为现在很多我身边很多朋友，其实说真的是完全不会讲台语的。完全都不会，完全都不会。至少会西门叶说的台语，西门叶说的台语怎么念？西门啊，西门会暗讲，这样可以吗？会暗讲啊，夜说啊，晚上说不是意思，也不是这个意思吗？橡皮擦哦，橡皮擦，我们那个时候都说呼啊、欸。你们橡皮擦说什么？我阿妈都说呼啊。七大不一样啊，七大是七大不是女朋友吗？对啊，七大不是女朋友吗？你说那个七敏家的那个七大、哦，这样很奇怪啊！你这样念，人家就下意识不会觉得那个是橡皮擦、啊。我家都念。主播安安可以跟阿比说生日快乐吗？生日快乐，阿比！啊，生日快乐！谢谢鸟人的20。什么？你们家都念查拉？查拉不是查拉不是那个吗？小偷吗？查拉？查啊查啊查啊是什么？你确定这是台语吗？你要确定哦，你要确定哦。对啊，我们都说呼啊。我阿妈都说呼啊、欸，谁跟你在被擦啊？你们的为什么你们的台语跟我们的台语有点不太一样？那你知道卤肉是什么？卤了是齿啊，齿啊，卤了。海口叫什么不一样吗？譬如说你叫爸爸叫阿爸。就变成阿爸，好像哎、欸，好像是有人会这样叫哎、欸，阿爸，对，变阿爸，本来人家都叫阿爸，就变阿爸，好像是这样哎、欸，我想一下哦，那还有什么？不是阿木就变阿母哦。
还踢过，我还没踢过阿母哎。道格勒色，德本蛇，该不会都是二声吧？德本蛇，我要去道格勒色。我想说，你要放他的台语，好笑、哦。今天的台语跟 gay 一样哦，对啊 ，gay 啊，谁 gay 嘛？所以就变成谁龟海口哎、欸，海口音是哪里在念的？海口音是哪里在念的？哪个地区在念的、啊？我有听过，但是我不太晓得。在里面是街头，我才不要！你要陷害我？海口就澎湖是吗？海口就澎湖，多好笑！我不知道，可是我没有听过我阿嬤这样念欸。我阿嬤，我奶奶是澎湖人啊，可是我没听过她这样念欸。她被我们南部同化了，要这样臭宜兰了。我没有臭啊，我只是觉得很好玩而已啊。没有，每个地方的念法有时候有些东西不太一样，就觉得很好笑。我没有在臭。宜兰有特别的宜兰腔，宜兰腔又是怎样？可以教我一下吗？我念念看是不是很有趣。这衣服好看，对啊，我特别满意，我很喜欢这一件。这一件的话，你平常出门的话，你不想太露的时候，就可以把它往上拉，让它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你可以这个绑带就是稍微往上拉一点，就稍微比较不会这么的露。那如果你今天要去开 party， 要性感一点，就往下拉。乳带有点像乳。为什么乳袋不是捞能吗？假崩，对啊，吃饭叫假崩啊，配着假波乌一不一假不一哦，假不一是什么？假不一，大家讲圈。今天的穿搭，哎、欸，其实我这件裙子蛮短的，挺短的，可是有没有看不出来？我大概。谢谢我没了。卤蛋依然不是都念卤文吗？卤文吗？卤文吗？卤能啊，我们都念卤能啊。他们会念什么？他们会念卤轮，他们会叫卤轮哦，卤轮被卤傻了，卤迪卡啦卤。假崩配捞能，假崩配捞能，啊，念是宜兰腔，宜兰腔怎么念？假崩配捞轮，是这样吗？是吗？宜兰腔啊，宜兰腔，假崩配捞轮，我会念宜兰腔了，会通，捞轮轮。low, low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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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ow,
啊，那个 P 是怎样？那个 P 怎么回事？乐乌伊 ，ria ria， 怎么这么有趣？怎么又有趣？你们怎么可以这么有趣？有趣有趣的你们，好有趣哦！哎，如果你们可以面对喜欢的女生这么幽默的话，这样早就追到了，好不好？幽默要用在哪个地方？就是对于自己的喜欢的女生要有点幽默，就像我们现在这样聊天这样，你们这样非常的幽默，女生就会很喜欢跟你们聊，懂不懂？我现在在训练你们的那个打字聊天，是怎样可以让女生觉得幽默，然后可以继续聊下去。你看，像这讲个台语，哪里的腔调不一样，然后你就教女生怎么念，有没有？超级幽默。好啦，学费。所以要跟女生出去，我要带键盘吗？问题上，我们觉得幽默的东西，人家不觉得。有键盘不能见面，见面又没键盘。
没有人就把你说的这些话转换成用讲的、啊、你懂吗？就会非常的幽默，女生就是喜欢幽默的人。你要是你不幽默，请你长得帅。这边不要扣，然后这边不要扣，然后把它塞进去，塞进去这样，然后就扣这个就好了。哎、啊，这个塞不进去，这刚开始我可以塞，这个没办法。这样。哎呦！它粘不住了，还是不要理它了。黏不住，黏住黏住，会歪一边嘞、欸。你过来一点，黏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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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双面胶，对啊，双面胶啊，我想说用双面胶把它黏住，把它拉上一点，这样我们才不会看到那个。它一直有往下掉的趋势，应该是照理来说应该是要这样穿比较好看，这样它会往下掉。我之前原本想说，我这个这边不要扣，然后这边不要扣，然后把它塞进去，塞进去这样，然后就扣这个就好了。哎、啊，这个塞不进去，你刚开始我可以塞，这个没办法。这样。
想说算了，这样好像 好不像哦，那还是把它扣起来好了。这样才对，不行不行，我还是把它扣起来好了。接着旗袍让大家看一下。接着旗袍。只是这边我可能要拉一下，等一下哦，拉一下。接着旗袍，接着旗袍。春丽是这样吧？绑个那个，绑个包。对吧？是吧？是。对啊，今天是可爱性感风，但就变小兔子，小兔子，我有兔子的那个，哎呦，粗鲁的我，不知道看谁台，你来我台问说不知道要看谁台，你这样是对的吗？你要确定你这样说的是对的欸，来我台问我说不知道看谁台，但不行啊。欸，你们喜欢那种就是一大撮的那种双马尾，就是你知道那种双马尾这样一大撮这样一大撮，还是这种比较细的这样一小撮的？你们更偏好哪一种？你们是偏好那种一大撮的，还是这种一小撮的？细细的这种，真的假的？你偏向这种？因为我有一大撮的话，我就要买那个发片，给它增加那个增加分量。偏好单马尾，然后因为我想说今天这套我觉得不太适合单马尾，所以我就没有绑单马尾了。我要找比较适合单马尾的那一套才会穿。粗的表示头发本身就很粗，不用加。可是我的腿偏短欸，我就只有这么长而已，这样看起来会比较修长啊。如果摆这样的话，会就比较修长，是吗？说一下小姑。那个一个毛毛的那种手套，然后我就问西门说：“那戴那个毛毛的手套好看吗？”他说：“不好看。”然后想说算了，果断不戴。那个拍照的时候戴就好了，就是那个毛毛的，有一个毛毛的戴在手上的。他说不好看，那我就果断不戴了。你们觉得要戴吗？就是他就是到手指头这边，然后就这样毛毛的，真的假的？那毛毛的蛮好看的，真的假的？好看，真的假的？去戴手套，好啦，去戴手套。它不是整只手的哦，它是这样的嘞，这个玩意，它就是戴这样。嘿，你们觉得这个好看吗？西门是说不好看啦，你们觉得嘞？好看，是假的，好看，西门眼光不行，我怕你们会觉得不好看，所以我那时候没有戴。我等一下去把那个圣诞树弄起来好了。然后就只有今天有圣诞树这样，然后之后撤掉这样，对，所以就是我告诉你，我这一件的配件总共有13个配件，一二三
四，这皮带也是五六七八，然后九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件裤裤，十，然后脚脚，十一、十二、十三，十三个配件，真的很费时，这个很费时，真的真的，我光穿这一件我就要穿二十分钟，我真的不骗，真的不骗，真的要花很久的时间穿这一件，因为比较难的就是可能是腰的这个比较难穿，然后还有就是胸口的这个，因为这个皮带系上去比较不好弄。然后还有这个吊带袜，这个吊带袜比较难一点。我相信今年圣诞直播没有人会跟你撞衫，要撞衫应该也很难吧？因为我告诉你，这一套那个卖家是十二月才出货的，就等于说，除非你十二月你十一月就订了这一套，他十二月初就是准时出货，你才有可能在圣诞节前拿得到。对，因为他是十二月初出货的，很赶，你知道吗？那我就可以收小腹哎、欸，都会挤肉肉哎、欸，挤肉肉，站起来转圈。今天的穿搭，可是他本来就是做这样的。等一下，我把这个重绑，好像有点那个，有点拉松了。他这个都不是做死的，所以做很多东西，你就可以自己再去调整。你吗？好啦，我去把我圣诞树。圣诞树收起来是这个样子，你看啦。然后等一下，下面就一大堆那个，下面就一大堆树叶。晚上好，还是要这样啊？这样吧，虽然应该可以塞到这里面。安安，谢谢白羽化冰，感谢四个月，谢谢。对啊，这样啊，好像很难塞到最里面。好，我现在三个就先塞进去好了，等一下再说。哎，其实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反正一样高就可以了啦，一样高也没差。最下面应该是这个吧。这棵圣诞树好像已经在我们家已经待很久了，好几年了，三年，应该有三年了。然后过来是在上面这个，对吗？细不细？这还有灯啊，有那么多配件，这样绕一圈就差不多了。我现在绕一圈就差不多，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就这样，这红灯没，应该就没了。OK， 圣诞树架的时间比这套衣服还久，没有，比这套衣服快多了。这套衣服要二十分钟哎、欸，我刚刚开台就已经开不知道几分钟了，所以圣诞树是比较快的。哎、欸，我觉得他应该往拿前面一点，不然你们会看一直看到他的那个脚有点丑，他那个脚有点丑，你不觉得那个脚有点丑吗？对啊，好像摆娃娃哎、欸，熊吗？帮忙挡一下啦。帮忙挡一下啦！So I'm paid for
它真的会掉下来、欸，其实也还好、哦，反正掉下来好像就是比较精彩一点。它真的会掉下来、欸，它真的会掉下来、欸，以防它再掉下来，给你们福利太多了，不行。给你们福利太多了，掉下来也没事，应该是没事的。掉下来是亮点，不够大撑不住。哦，对，可能要大再大的话，可能要大到那个，可能大到 EF 吧，就是D。这样行吗？这样是你们喜欢的风格吗？这样可以吗？这样是你们喜欢的吗？这样可以吧？这个高度可以，不过没什么安全感。这高度可以吗 ？OK， 好。我的天！可爱的我，脚趾头都看到了，说这个吗？圣诞节你们不孤单，有我陪你们了三个小时，拜拜拜拜，明天见，拜拜。